哇，这要好爽。今天天空好漂亮，我们今天一起来吃烤肉。是哪一家烤肉？Soul Garden， 这是在安娜堡的南面。嗯，我们好久没来吃了，是吧？对，这是最好吃的烤肉。对，我觉得比土木坤好吃。嗯，但他们家的豆腐汤不如土木坤的好。对，行，我们什么？我们来吃烤肉有点奢侈，所以想了半天才来的。真假的？还好吧，我们有段时间是每天都来，每周都来，每周五来吃一次。每周五烤肉。对。准备点两盘肉，是我请你哦。行，你今天不挣钱吗？真假的？你不是挣了60刀吗？哦，那你不用给我买菜钱了，就用那65刀吃烤肉吧。真假的？嗯。行，进去吧。那吃得了吧？65刀。吃得了。我先进。你先坐。这米饭是吧？对。这是小菜。小菜可以 refill。对，然后这是沙拉。哦，他沙拉还挺不错的。吃饭不需要那啥，那咱们点了一个花香的。对，鱿鱼沙拉，还好点鱿鱼沙拉，没有点一般沙拉。这是生菜。你都不记得了？为什么？太久了。你觉得怎么样？好牛。什么味道？那个麻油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好吃。看到一个帖子，他们说 broccoli 最好是拿那个萝卜，是拿这个。这是什么？萝卜。我喜欢吃 fish cake。但菲律宾这家不如同真的。嗯。对。这个是迪卡香味，迪卡应该是这个东西吧？鱿鱼。鱿鱼。为什么长这么小？不知道。来尝一下，我是不是应该就着这个一起尝一下？这一盘多少钱？说一下。五刀。五刀，来试试。里面有姜，姜味很浓。鱿鱼感觉没有什么，我没尝到鱿鱼的味道。真假的？姜的味很浓，那好冰，应该是生的，然后怎么样？但这好冰，刚从冰箱拿来，我还可以。怎么肉来了？哇，两盘肉。这是牛猪肩肉 ，pork rib eye，beef breast。哇，听着声音好爽啊！先烤两块。看看下周三有一个日本的电影，叫《汤婆婆》，是讲美食的。在我知道。你看那个简介了吗？但是下周三哎，7点到9点半。OK。不，香啊！我在剪片的时候会不会特别的馋啊？maybe 好了吧，给你吃了吧。这估计得煮一回。这需要翻一下，翻一翻。还好，就是没有那么厚。没那么厚是吧？就是猪肉是吧？对。要不要来赶紧夹一下？
天吃两天吃。Touch too much. Okay. Just wait. And you don't have to spread because it's dry. Okay. Okay. Cool. Thank you. 它就不用洗了。不用 spread. 就放这儿。对，放这儿。对，放就可以了。它会自己 spread 吗？它小了，太小了。对，它马上就好了。我喜欢把酱放到那个直接放进去，放进去搅是吧？对对对。嗯，怎么样？满满的肉。很多油。什么味道？香油和芝麻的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黑椒、花椒，对，在这里面比较咸，不会混着吃。我是。这已经好了。嗯。快，快吃，快吃。哦，成都那个。蘸酱，得蘸酱。怎么样？还可以，那样好吃吧？几颗星？烤的好吃一点。啊？烤的好吃一点。对，不论是火锅还是烧烤，烤的都好吃一点。正宗吃法，卷着吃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吃啊，好吃啊，来酱可能没有那么腻，没有那么腻。哇，这个好爽。觉得怎么样？泡的得多蘸一点，是不是？对，多蘸有味道一点。觉得后肉怎么样？没有包上的咱。但是薄的更容易入味。嗯，因为它容易糊嘛，不容易入味。这样子。开始。We're done with our dinner. It was super good. We had a full belly. It worked out.